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洒在桌面上，你习惯性的冲泡一杯香浓的咖啡，期待它唤醒沉睡的大脑。但这杯黑色液体背后藏着你不知道的秘密。咖啡究竟该趁热喝还是加冰块畅饮？这不仅仅是口味的选择，更是一场关于抗氧化餐、咖啡因与身体代谢的精密博弈。数百年前，埃塞俄比亚的牧羊人发现了咖啡的提神奥秘，从此，热气腾腾的黑咖啡成为了人类历史上最悠久的提神仪式。直到19世纪，冷咖啡才登上了历史舞台，而如今，冷萃风靡全球。但科学家发现，温度的差异竟然决定了咖啡对健康的截然不同的影响。让我们把热咖啡和冷咖啡摆上科学的擂台。首先，登场的是抗氧化物质，这是体内专门对抗自由基、延缓衰老的小英雄。研究发现，滚烫的热水就像强力催化剂，能从咖啡豆中通过高栓萃取出更多的绿原酸，这是咖啡中最核心的抗氧化成分。如果你渴望通过咖啡来对抗衰老和炎症，那么热咖啡无疑是略胜一筹的选择，它释放出的抗氧化防御力量远高于冷萃咖啡。但这并不代表冷咖啡一无是堂，在肠胃友善度的比拼中，冷咖啡凭借其独特的化学性质，打了一场漂亮的翻身仗。热咖啡在高温萃取下，往往会释放出更多的酸性物质，对于胃食道逆流或胃敏感的人来说，这无疑是一杯火上浇油的饮品。相反，低温长时间萃取的冷咖啡，虽然酸碱值仍在酸性范围，但其化学性质更温和，能有效减少胃酸过多的刺激感。接下来是大家最关心的咖啡因，很多人误以为冰咖啡提神效果差，或者冷萃咖啡因爆表，真相其实取决于水粉比例与浸泡时间。温度本身并不会改变咖啡因的分子结构，一杯热咖啡放凉后，它的咖啡因含量丝毫未减，只是口感欺骗了你的大脑。但要警惕的是，市售的冷萃咖啡往往是高浓度的原液稀释，如果你不知不觉喝下一大杯，摄入的咖啡因可能远超想象。咖啡因摄入过量会引发心悸和焦闪，成人每日建议红线是400毫克，一旦超过，你得到的不是提神，而是手抖和心慌。除了提神，咖啡还被视为减肥神器，这并非空穴来风，咖啡因确实能提高基础代谢率，帮助身体燃烧更多热量。有些人天真的以为喝冰水能消耗热量，其实那点冰热量微乎其微，想靠喝冰咖啡减肥，不如多做2组深蹲来的实际。真正的热量陷阱在于添加物，一杯加了糖浆、奶油和全脂奶的拿铁，瞬间就能把燃脂饮品变成增肥炸弹。如果你在意牙齿美白，冷咖啡或许是更好的选择。热咖啡的高温会造成牙釉质微细的热胀冷缩，让色素更容易渗透。而且喝冰咖啡时，我们习惯使用吸管，这直接减少了咖啡液与门牙的接触面积，是保护牙齿洁白的一个简单却有效的小窍门。谈到重大疾病，现代医学已经为咖啡证明，适量饮用咖啡与降低肝癌、子宫内膜癌及第2型糖尿病的风险有着显著关联。但这并不意味着你可以肆无忌惮。世界卫生组织发出的警告震耳欲聋，超过65摄氏度的热饮是食道癌的潜在元凶。当你享受滚烫咖啡流过喉咙的快感时，开嫩的食道黏膜正在遭受反复烫伤，长此以往，细胞病变可能就在悄然发生。所以，防癌的第一步不是戒掉咖啡，而是学会等待，让刚冲好的咖啡在室温下静置5分钟，这才是最护食道的喝法。关于糖尿病，研究显示咖啡中的多酚能提升胰岛素敏感性，但如果你在咖啡里加了糖，这一切保护作用瞬间化为乌有。接下来要揭开一个容易被忽视的心血管隐患——胆固醇。你手中的那杯咖啡经过滤纸过滤了吗？这至关重要。咖啡豆的油脂中含有一种叫咖啡醇的物质，它是导致低密度坏胆固醇升高的推手，而未过滤的咖啡保留了这种油脂。法式绿鸭壶、土耳其咖啡或未经过滤的浓缩咖啡，长期大量饮用，可能会让你的血脂体检单出现红字。解决办法简单的惊人，一张小小的滤纸就能吸附掉95%以上的咖啡醇，让你的心血管不再为这杯美味承担负担。至于便利店的现磨咖啡，虽然多采用高压萃取未经过滤，但只要你不是每天狂饮5-6杯，那点油脂量不足以构成威胁。另一个引发恐慌的传言是关于滤挂式咖啡，有人担心那看似纸质的滤袋在高温冲泡下会释放出塑胶微粒。真相是，大多数滤袋确实是由聚丙烯纤维制成，虽然没有添加致癌的湿强剂，但微塑料的释放风险在理论上是存在的。
尽管目前的剂量尚未被证明有直接危害，但如果你是个滤挂包重度使用者，换成传统的手冲滤纸或许更让人安心。咖啡虽然美好，但如果选错了搭档，它就会从健康饮品瞬间变成毒药。首当其冲的禁忌组合就是香烟。咖啡配烟，法力无边，是许多老烟枪的口头禅，但这其实是在给身体按下了双倍加速老化的快进键。咖啡因和尼古丁都是强力兴奋剂，两者联手会让血管剧烈收缩，心脏负荷瞬间翻倍，中风风险显著提升。更可怕的是，咖啡因会加速香烟中致癌物质在体内的循环，这简直是拉着癌细胞在全身高速公路上狂飙。第二个绝对禁止的组合是酒精，很多人喜欢美酒加咖啡，但这会制造一种清醒的醉酒假象。咖啡因屏蔽了醉酒的睡意信号，让你误以为自己还能喝，最终导致酒精中毒，而肝脏要在双重毒素下苦苦支撑。除此之外，贫血患者要注意，咖啡中的单宁酸会阻碍铁质吸收，刚吃完补铁剂或红肉，千万别急着喝咖啡。骨质疏衰也是一个老生常谈的话题，咖啡因确实会轻微增加钙流失，但只要你日常钙摄入充足，这并不是大问题。对于绝经后的女性或缺钙人群，在咖啡中加入牛奶，就能完美抵消那一点点钙流失的风险，美味与健康兼得。那么，有没有什么神仙搭配能让咖啡的功效翻倍呢？营养专家给出的答案是纯可可粉。可可粉中的黄酮醇与咖啡的绿原酸强联手，能提供双重抗氧化保护，不仅护肝，还能有效降低发炎指数。这种黑加黑的组合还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和多巴胺，让你在提神的同时获得满满的幸福感。如果你想吃点心，抛弃那些精制糖的甜甜圈吧，搭配一根香蕉或半个牛油果，才是护心又补钾的黄金搭档。讲了这么多理论，现在让我们来听听名医总结的5大健康喝咖啡法则，这才是实操层面的真经。第一招，选对豆子自己研磨，一旦磨成粉，咖啡的氧化时钟就开始倒数，自由基会随着时间成倍增加。买整豆回家现磨，不仅是为了那一口极致的香气，更是为了锁住最丰富的抗氧化物质，拒绝生锈的咖啡。第二招，掌握黄金时间，起床后的第一件事绝对不是喝咖啡，此时你体内的皮质醇正处于天然高峰。皮质醇是身体自带的提神激素，此时喝咖啡会与其发生冲突，不仅效果大打折扣，还可能引发莫名的焦虑感。最佳的饮用时间是起床后2到3小时，大约上午10点左右，当皮质醇开始回落，咖啡因正好接棒，延续高效状态。第三招，严格控制剂量，无论你多爱咖啡，每天400毫克咖啡因是绝对不能突破的安全防线。这意味着大约3到4杯中杯美式。如果你发现自己不喝咖啡就头痛欲裂，那说明你已经成瘾，需要开始减量了。第四招，趁新鲜热饮，拒绝久放。咖啡放置超过1小时，酸度会飙升，香气挥发殆尽，剩下的只有苦涩和伤味。凉掉的酸性咖啡更容易腐蚀牙釉质，如果一时喝不完，请倒入保温杯，或者干脆倒掉重做，别让节约毁了健康。第五招，午后3点咖啡止步。咖啡因在体内的半衰期长达6至8小时，下午的贪杯是深夜失眠的罪魁祸首。如果你晚上辗转反侧，试着把最后一杯咖啡的时间提前，让大脑在入睡前有足够的时间清理掉残留的兴奋剂。对于那些必须在下午提神的人，可以尝试咖啡小睡，喝完咖啡立刻睡20分钟，醒来时咖啡因正好起效。但切记，这种方法仅限20分钟，一旦睡久了，进入深层睡眠，醒来后的睡眠惯性会让你比没睡之前更累。现在让我们把目光转回到那个最本质的问题，咖啡到底是不是健康的？答案是肯定的，前提是你懂得如何驾驭它。它不是药神，也不能抵消熬夜和垃圾食品带来的伤害，它只是健康生活方式中的一个强力助攻，而非主力。对于孕妇、儿童、心律不整或严重胃病患者，咖啡的大门可能需要暂时关闭，或者在医生指导下谨慎开启。而对于大多数普通人，每天1到2杯黑咖啡，避开糖奶陷阱，选对时间，它就是你对抗现代压力的黑色能量水。如果你习惯喝超商咖啡，记得它是高压萃取，虽方便但油脂稍高，血脂异常的朋友可以考虑偶尔换换口味。如果你钟爱滤挂咖啡，为了减少微塑料的摄入，不妨试试将滤挂包拆开，倒出粉末，用传统滤纸冲泡。生活中的智慧往往藏在细节里，
喝完咖啡后喝一口白水，不仅能输掉色素保护牙齿，还能缓解口腔的酸性环境。还有一个有趣的现象，运动前30分钟喝一杯黑咖啡，能显著提升燃脂效率，让你在健身房的表现如有神助。这是因为咖啡因能刺激肾上腺素分泌，让身体提前进入战斗状态，分解脂肪为肌肉提供能量。但运动前切忌喝加奶的拿铁，牛奶的消化过程可能会让你在剧烈运动时感到胃部沉重，甚至恶心。回到最初的那个问题，热的还是冷的？如果你追求极致的抗氧化效果和温暖的慰藉，热咖啡是你的不二之选。如果你是胃部敏感新人，或者在炎炎夏日需要一杯清爽的燃料，冷萃咖啡则是更温柔、更友好的伴侣。无论冷热，最忌讳的是空腹饮用，那会像给空荡荡的胃囊投下一颗酸性炸弹，引发痉挛和不适。一块全麦饼干或者几粒坚果就能成为胃黏膜的保护垫，让咖啡的吸收过程变得平缓而安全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咖啡已经不仅仅是一种饮料，它更是一种生活态度的象征，一种自我疗愈的仪式。当我们拨开科学的外衣，你会发现，最健康的咖啡其实是让你感到身心愉悦的那一杯。不要被各种条条框框束缚的不敢张嘴，只要避开那些明显的健康地雷，你完全有权利享受咖啡带来的美好。记住那些关键点：远离烟酒，适量不过量，注意温度，少糖少奶。这16个字是咖啡健康的终极心法。对于那些正在经历咖啡因阶段的朋友，头痛和疲惫是身体在调整受体，给他一点时间，或者用低因咖啡过渡。而对于刚开始尝试喝黑咖啡的人，不要急着拒绝它的苦，那苦味背后回甘的香气才是咖啡真正的灵魂。或许你可以尝试不同产区的豆子，耶加雪菲的花香，曼特宁的醇厚，每一款豆子都藏着那个产区的风土秘密。当你开始关注咖啡豆的产地和处理法时，你就已经从一个单纯的瘾君子，进化成了一个懂生活的品鉴者。科学研究在不断更新，也许未来会有新的发现，推翻今天的结论，但适度和倾听身体永远是真理。如果喝完咖啡让你心跳加速，那就减量；如果让你心情愉悦，效率倍增，那就继续享受这份黑色的馈赠。别忘了，你的肝脏在默默感谢你喝下的每一杯黑咖啡，它正在利用其中的多酚来修复受损的细胞。你的大脑也在感谢咖啡因的刺激，它让神经元连接更加活跃，为你挡住了阿兹海默症的一波波攻击。只要不把它当成唯一的救命稻草，咖啡就会是你漫长人生中那个最忠实、最可靠的朋友。从今天起，试着改变一点点，把糖罐推远一点，把冲泡的水温降一点，把喝第一杯的时间晚一点。这微小的改变，在日复一日的坚持中，会汇聚成巨大的健康红利，让你的身体状态焕然一新。不要再相信咖啡致癌的谣言，也不要神化它的防癌功效。它只是一颗豆子，在大自然中生长，在火中涅槃。它跨越海洋，经过研磨萃取，最终来到你的杯中。这是一场跨越时空的奇妙旅程。所以，当你下次端起咖啡时，不妨在心中默念：感谢这杯大自然的礼物，我会用最健康的方式来享用你。无论是为了提神，为了健康，还是单纯为了那一口醇香，请带着觉知去喝每一口咖啡。我们揭开了冷热的真相，剖析了化学的秘密，最终发现，健康的钥匙其实一直掌握在你自己手中。别让咖啡成为健康的负担，让它回归本质，成为生活中那抹最香浓、最温暖的底色。也许明天你会尝试在黑咖啡里加一勺可可粉，也许你会把滚烫的拿铁放凉，5分钟再入口。这些小小的尝试，就是你对自己身体最大的温柔。健康不是苦行僧式的修炼，而是每一个聪明选择的叠加。在这个资讯爆炸的时代，保持独立思考，不盲从谣言，用科学武装自己的生活方式，才是真正的养生。咖啡的故事还在继续，就像我们的生活一样，充满了苦涩、酸楚，但最终都会回甘。希望这部纪录片能解答你心中的疑惑，让你在面对咖啡冷热选择时不再纠结，而是从容不迫。如果你身边也有爱喝咖啡的朋友，特别是那些习惯趁热喝或烟酒配咖啡的人，请把真相告诉他们。健康需要传递，知识需要分享，让我们一起把喝咖啡这件小事做得更科学、更优雅、更健康。最后，无论你现在手中捧着的是热美式还是冰拿铁，都请尽情享受这一刻的宁静与美好。因为生活就像这杯咖啡，温度不同，风味各异，但只要用心品味，
每一度都有它的精彩。别忘了，那个每天早上10点，皮质醇回落的时刻，就是你与咖啡最完美的约会时间。也别忘了，那张小小的绿纸是你心血管的隐形盾牌，那根不起眼的吸管是你牙齿的守护神。避开高温的灼伤，拒绝空腹的刺激，远离烟酒的毒害，你就能在咖啡的世界里安全的冲浪。愿你的每一天都由一杯健康的咖啡开启，充满能量，远离病痛，活出最精彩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继续探索更多生活中的科学真相，让每一个习惯都经得起推敲。彩蛋时间，其实最昂贵的咖啡不是猫屎咖啡，而是你用最健康的方式陪伴自己最久的那一杯。研究人员正在探索咖啡渣的回收利用，也许未来我们穿的衣服、用的杯子都将由咖啡变身而来。咖啡因的代谢基因检测也逐渐普及，未来你可能会拥有一份专属的咖啡饮用说明书。但不论科技如何发展，那份手冲时等待水流的耐心，那份闻香时的悸动是永远无法被替代的。让我们珍惜每一次与咖啡的相遇，就像珍惜每一个清晨，每一个当下，每一个健康的瞬间。如果你有胃食道逆流的困扰，记得深烘焙的豆子比浅烘焙更温和，因为它含有一种抑制胃酸的物质。如果你是高血压患者，低因咖啡、低咖啡并不代表没有风味，现在的脱因技术已经能保留绝大部分香气。生活没有绝对的标准答案，就像咖啡没有绝对的冷热之分，找到适合你身体的那一杯才是真理。感谢观看这部关于咖啡真相的纪录片，愿黑色的液体流淌在你的血管里，带来的是活力，而不是隐患。记得400毫克是上限，65度是红线，10点是起点，纯天然是底线，守住这些线，健康看得见。好了，现在的你准备好去冲泡那杯属于你的完美咖啡了吗？行动起来吧，为了更健康的明天。咖啡冷热之争至此落下帷幕，而你与健康的誓约才刚刚开始。